近日，科比的遗孀瓦妮莎携女儿高调亮相碧昂斯演唱会纪录片首映礼，引发众多网友热议。曾经身材爆胖的瓦妮莎如今成功瘦身，一袭浅蓝色抹胸紧身裙展现成熟女性魅力，完美驾驭高要求的设计。而她与女儿娜塔莉在红毯上形成鲜明对比，前者清新性感，后者摩登个性，充分展现母女俩不同的时尚品味和气质。